第八题，台湾处于亚热带地区，年平均温度较高。若不考虑材质及美观问题，哪一种颜色的汽车在炎炎夏日的曝晒下，车内温度会稍微低一些？我们晓得颜色与西方热的关系是，如果是黑色深色比较会吸热，如果是白色浅色会比较不会吸热，所以希望我们的车内温度比较低一点，就要比较不会吸热，所以要选择白色或浅色。因此，第八题问我们说，哪一种颜色的汽车在炎炎夏日的曝晒下，车内温度会稍微低一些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白色。